好，丁祖吉说呢，小时候妈妈常常这样背着他，那么现在母亲大了又受了伤，所以他用这个花布巾呢，想这个背着母亲，觉得这样是一个比较安全、比较舒服的方式。不过他这个不经意的体贴动作呢，网友看到了非常感动，认为这是现代社会中传奇的25孝。那么他过去呢，曾经在彰化、台南还有屏东调查站任职，同事对于他的事迹呢，登上了媒体，一点也不意外，因为他是一个众所周知的孝子。在彰化工作的时候呢，每个星期他坚持回台南探望母亲，他也宁愿放弃升迁的机会，就是要自愿降级回老家陪妈妈。那么另外呢，他还想陪母亲回大陆探亲，因此提早办理退休。大家都认为他是一个现代的孝子传奇。医院监视器拍下丁祖吉背着母亲跟其他人挤电梯，进出电梯时双手紧抱母亲，完全没露出不耐烦的表情，把母亲当成小婴儿一样呵护。这位调查员退休的丁祖吉，老同事谈起他都说孝顺事迹实在很多。每周的礼拜三他还会抽空从彰化回台南的家里面去照顾他的父母亲。同事说，丁祖吉曾在彰化、台南、屏东县调站任职，当时一度有北上升官的机会，他却放弃。原本担任副主任，却自愿降级，就是要回到台南老家侍奉母亲，被网友称为第25孝。回到台南也一样，上班前安顿好母亲，午休时间一定赶回家探望，就算在外县市工作，也每个星期回老家，甚至为了母亲提早办理退休。自己降调为这个2号专员，那目的就是要在台南能够就近照顾他爸爸。根据了解，由于丁祖吉当时担任国家安全业务，退休后必须管制前往大陆3年，为了陪母亲到大陆探亲才会提早退休。照片中丁老太太因为左脚骨折打上石膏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瘦。根据丁祖吉本人透露，他说不小心让母亲骨折，实在非常内疚。那他觉得说妈妈身体不好，那又让妈妈骨折，他自己都很自责了。2、3年了吧。啊，拢安尼爱甲爱出来。嘿啊，伊爱去看医生啊。啊，伊妈妈嘛，捌定咧讲因这个囝就有好。邻居说，这2、3年来，他都像这样背重负母亲去看病。丁祖吉的孝心在邻居眼中不是新闻，如今背母孝行震撼全国人心，现代孝子的典范让人钦佩。中央新闻来观张高梦柔台中台南综合报道。